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老朋友 Emily。今天我们来聊一个非常实际，也是很多想搬来佛州的朋友们非常关心的一个问题，就是我们住在奥兰多，生活在这里，会不会受到飓风的影响？相信很多朋友都知道啊，佛州呢是处在美国的最南端，它一边呢临着墨西哥湾，一边临着大西洋，所以每年8月到10月呢算是飓风的高发季。那么大家都很关心，我买在这里的房子会不会第二天屋顶就没了啊，或者会不会被水淹了？这呢是一个非常实际的一个问题。首先啊，作为一个已经居住在奥兰多超过15年的也算不太年轻的移民，可以告诉大家，奥兰多这边多多少少会受到飓风的影响，但是呢影响不太大。奥兰多呢，其实有着天生的地理优势，它处于佛罗里达州的内陆地区，就相当于在佛掌上面，它正好处在正中间，四面八方都有保护。所以说，奥兰多受到海洋暖流的影响呢是比较小的。再加上奥兰多地势平坦，海拔较高，所以说就算是非常强的飓风，在登陆的过程中与地面的摩擦，等到奥兰多登陆的时候，基本上也就减弱成强热带风暴了。如果大家比较熟知的话，有2004年、2017年以及2022年3个比较强的台风，在那之后，对于奥兰多的影响，大多数也就集中在停电呐、路面积水，然后树枝呢可能有一些会散落在各个地方。如果房屋呢正好面对着这个风眼来的方向，而且四面没有遮挡的话，可能屋顶会有部分的瓦片受损。所以呢，影响肯定是有的，但是呢，大多呢属于间接影响。所以奥兰多呢在地理位置上其实非常接近于我们国内的广东佛山呐、浙江杭州这样的地方，就是会受到沿海地区的气候影响，但是呢，大多呢属于间接影响。再者说了，人家住在坦帕和迈阿密那高危地区的人都不怕，咱住在这儿，那就好好享受这里365天的阳光之州的好天气吧。关注我，获得更多佛州生活小贴士。拜拜喽。